迪士尼快速通行证怎么用？一、迪士尼快速通行证仅在领取当日有效。二、使用快速通行证的游客必须要用专用的返回入口，并且每个人都必须持有快速通行证。快速通行证与乐园门票绑定。三、快速通行证每日发放的数量有限。四、游客可以通过上海迪士尼度假区官方 APP 或者是前往试用景点的游客服务中心领取迪士尼的快速通行证。五、如果游客选择快速通行证发放点扫描门票，将会收到一张单据，作为提醒相关快速通行证的有效时间。这张单据并不是快速通行证。